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看一款宏源的红外测温枪，型号是 TS600 Pro。打开来看一下，这是它的主机，拿在手里很轻巧。这是它的产品使用说明书、合格证。来看一下它的主机，高清显示屏，这边有3个按键，左边这个按键单击可以切换温度单位。中间这个按键单击可以切换副参数的选择，我们按一下，这边显示最大值，再按这里显示高温报警值，再按显示低温报警值，我们现在设置的是50。再按的话，这里这个数值是发射率的选择啊，测量不同材质温度，它的发射率是不一样的。它这个说明书上面有不同材质它的发射率，可以根据不同材质的发射率你去选择就行了。你像铜，它的发射率是 0.4 到 0.8， 你设置这个 0.5 0.6 都可以。最右边这个按键单击一下可以关闭红点，再按一下开启红点，然后长按中间按键可以设置发射率。现在设置的发射率是 0.95， 我们按右边可以减小这个数字，按左边可以增加这个数字，再单击中间按键会切换到高温报警值的设置。我们现在设置的是599度啊，可以设置到600度，也可以根据你的实际使用去设置。再单击低温报警值的设置，现在设置的是零下50度，这个值同样可以通过左键和右键进行设置。好，再单击返回主界面，这边是它的扳机，这里是它的电池仓，里边2节7号电池，操作非常简单。我们看现在桌面温度 27.5 度，现在它升级了13点测温，测温范围更广更精确。下面我们拿到实际使用场景去测一下，油锅温度118度，再看这个电饼铛上根温度168度，来测量一下这个电箱的温度，看有没有线路发热或空开发热。上面的温度大概都30几度，我们测一下空开，最高42度，基本上正常。再测一下大配电箱的温度，这都38度。母排你看，母排的温度更低啊，37度。看看空开有没有发热，这空开基本上都正常啊，30几度。再来测一下空调出风口的温度，大家看啊，这个空调出风口的温度31度，怪不得商场里边这么热呢。这个鱼缸的温度啊20度左右，还可以啊。最后我们再来测一下冰箱冷冻室，零下6度到零下7度这个样子啊。经过我们现场测试，它这个测温枪测的还挺准确的，而且松开扳机的话，测的这个数据会保持住。好了，我把链接给大家放在左下方的小黄车，有需要的可以去了解一下。